咱们今天中午吃啥呀？你想吃啥呀？我想吃鱼。想吃鱼，我去给你钓点去。行啊，那咱走。走。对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请你打开电视看看多少人。这个大柳根呢，看见没？这个不错，这个不错哈。这太过瘾了，再天我也整个鱼竿来钓。呀！要不给你钓一会儿？不对，我还看也挺好。哪天再来的时候，给你拿一把鱼竿。这个大。这群狗干的猫，你看。这个大，大。俩撒狗，还白了我一眼，看我一下，太过瘾了这个，哇，是不是大这个？看看，差不多啊，跟我手一边长啊，都还不往外瞅呢。进嗓子眼儿了，嗓子眼儿大，能吃了胃里去了。这个大，这劲儿大呀！能有1两不？差不多有1两。哎呀！这边再有1两啊！这个挺大啊！哎呦！哎呀，劲儿大呀啊！钓过瘾没？还行啊，走吧，都11点多了。11点多了啊，该吃饭了。走吧，回家做鱼。哎，看又来一个。啊！这是刮豆皮上了吗？哎，真是了，你看见没？挂鱼鳃这儿了。哦。要回家了还收条鱼。我看你钓的多些。我给你看看。哎，够不够你吃的？够了。够吃的吧？走，太好了，今天有鱼吃。这是我炖鱼好吃的秘诀。开饭。好了吗？明天再收汁儿啊！别收了，我可愿意用这个汤蘸馒头吃了。出锅吧。那就直接出锅得了。媳妇儿吃鱼了。哎，这个鱼啊，老爱吃这个鱼，可鲜亮了。这个鱼啊，是大柳葵。这吃的也太过瘾了。真香啊，这大柳葵。来，花花，给你一条。哎呀，这馒头泡这玩意儿可得劲儿啊！这泡大米饭也老好了。
这鱼汤泡啥都香啊。那泡鞋店里能好吃呗？泡鞋店里能好吃。